脑人气日常，新婚 Day One 笑到忘我。Hello， 谢谢大家的关心，我们结婚喽！恭喜爱妃二月一号升格最幼稚人气喽！这终身大事成就解锁，小两口当晚就在大安区金色山脉干一杯不醉不归。我栽啦，这样子回家比较好办事吼。请大家不要那个 focus 在我的中指上。现在你的无名指已经超越一切了。接下来看看这一系列小的花枝乱战特辑。我的脑空像人质烟火，几分发光让我傲傲。就知道他真的嫁对人了，有结实的胸膛可以撒娇，还有厚实的手臂可以依偎，然后再偷偷把手移到老公腿上。哎，想干嘛？到底喝多还是被爱冲昏头，连路怎么走都给忘了。随后他们手勾手走进东区巷弄，继续吃货 CP 的下一餐。娱乐动新闻，公婆等着抱孙快回家嘿，报道。